图来看看今天的这个风势真的非常大，甚至台北市就一度呢，大家在讨论了下午要不要停班停课，因为事实上台北呢是因为受到地形的关系啊，即使呢距离台风远呢，这远达200公里这么远，但是现在台北的市区受到地形影响，再加上呢这个台湾海峡的这个峡管效应、角雨效应，让台北市中心今天一度差点出现了8到9级，甚至是瞬间10级的强阵风。不过这风这么大，为什么让大家看这一张图表呢？再怎么强的台风，大家知道它是一个小钢炮，即使它远离台湾的时候，还是维持在一个中度台风。但是偏偏有没有看到，原本紫色这个完整的结构，怎么这里多了一条线？谁能够有威力把这么强的中度台风杨柳一刀两断呢？就是我们的护国神山。来看看呢，它虽然这个威力非常的强，那么结构也很扎实。这个图表主要呢是要让大家看一下，原本激发这个对流啊很强的这个紫色部分，在这里变成白色一小条，这里是什么东西呢？大家学过地理都知道，我们的中央山脉啊，真的成功的阻挡，一刀给劈开。这个图表先让大家来看一下，也就是为什么很多地方啊，大家就说，整个西半部云林以南都在放台风假，这白天怎么没有什么感觉？不过就在呢下午1点啊，刚才看到我们的标题，登陆了太马里之后呢，越过了中央山脉，事实上现在已经过山了，有整个呢这个南边的这个迎风面啊，已经渐渐吹起了西南风，因此呢，就从刚刚的下午2点开始到现在呢，雨下最多的地方已经不再是呢这个花莲、台东跟恒春了，现在陆续在嘉义以南，尤其在山区啊，短短的到今天深夜呢，不排除这累积雨量有机会要挑战600毫米。好，下张图表再来看看呢，现在要提醒大家，事实上呢，虽然杨柳比预期还要强，但另外一方面它走的实在比预期还要更快，它现在的时速已经是27转35公里。原本呢告诉大家啊，它的这个刚上了台湾呢，也就是呢在台东呢1点的时间啊，接下来就在现在左右呢4点左右就要从台南的将军北门的北台南即将出海。好，这个时候来看它的最大风速依旧呢是维持在每秒的43公尺，也因此呢最大的强阵风有机会来到16到17。今天包含了像是绿岛、兰屿啊，在经过它整个最强的结构的时候，都出现了17级的强阵风。这有多强呢？包含我们看到这个景点的镜头军都直接被吹断了。好，目前虽然刚刚看到有短暂的被破坏，但是它整个结构越过了中央山脉，因为还是偏南，被破坏的并不多。目前7级暴风半径还是维持蛮大的，180公里。因此现在几乎有2/3个台湾都在它的警戒区，在西半部呢苗栗以南，东半部就在花莲以南，现在持续笼罩。预计呢要到今天啊晚间呢，它整个暴风圈才有机会远离台湾，那么往中国福建去登陆。下一张图表我们来看看啊，这一个雷达回波图，目前来看看红色呢，也就是主要啦这个对流雨下最多的地方。原本今天刚刚提到都是花莲、台东跟这个恒春半岛，目前呢它现在已经整个越过了中央山脉，因此整个东向线目前来看看比较厚实暖色系的，主要的雨呢就会下在嘉义以南，尤其在山区，就是包含台南、高雄、屏东，现在雨势累积的非常的可观。但是呢，刚刚也提到喽，远离最远的这个北部地区，就是因为受到地形的影响，基隆北海岸加上宜兰呢以及北台湾，现在风势呢会逐渐的增强。下张图表我们再来关心啊，这雨下最多的地方，目前呢刚刚原本今天中午看到的，在整个西半部都是一整片空白，现在呢原本啊这个花东呢紫色的地方雨呢有机会逐渐的趋缓，但是现在才正要进入摇滚区，也就是整个台风一过去之后，嘉义以南现在会迅速的累积。目前啊这个累积的雨量呢，这个气象署预估在南部的山区不排除有机会来到500到600毫米，要提醒大家务必做好准备。以上是这一节的台风快报，我们再把时间交还给邓威。